好的，同学，那经过老师刚刚对 Algebra 这样软体的介绍呢，你一定会想说，那这么好的软体到底要去哪下载呢？那它是不是要付费的呢？哦，其实非常的简单，您只要到 Google 的这个网路上去搜寻 Algebra，好，Geogebra，那再来只要按输入。那么呢，它就会第一个显现出 Algebra 的这个官网网址。然后呢，你进来了这个 Algebra 官网网址之后呢，你就看到这里它有平板的，好，有 Android 版，有这个 Apple 版。那它有桌机版，桌机版它还有浏览器的版本，有 Windows 的版本，好，等等，有 Linux 版本等等。那它的手机版目前还在开发中。那么呢，我们在这几周当中呢，我们就下载这个桌机版 Windows。好，那你只要一点一下，那它就会开始问你要存在哪个地方了，那你就可以下载完毕。那下载完之后就可以安装了。所以呢，这样的安装软体呢，它是免费的。那等你点了两下之后呢，它就会问你说：“哎，你是不是要用中文安装？”那我们现在当然是用这个中文来安装嘛，哈。那我们就按下一步，然后呢，接下来你就按我接受。那不过通常呢，我都会全部把它安装进去，所以会点这个 custom 的这个选项，然后我们就下一步，好，就一路就是往下一步去按，好，这个。也没有跟其他软体没有什么多大的不同，所以只要安装完之后呢，它在你的桌面上就会显示这个 GGB，就是它的简称，这样的这个标签，那你就可以去使用它了。好。